众朋友，大家晚安，非常非常欢迎您准时收看娱乐漫谈。我们在今天访问的第一位嘉宾，他是在贷款业界的精英，他是非常非常有经验的，他是 full time 的 loan consultant 张力，再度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张力，欢迎你。周伦你好，观众朋友们好。哇哦，现在从五月开始啊，好像一片新的气象，几乎要恢复到COVID-19 以前的那个气氛了。那我们首先把在经济在基本面上有几个重要的数字先跟大家介绍一下，比如说刚开始从第一季度的 GDP 啦 ，unemployment 啦，观众朋友来请收看张力的今天的讲解。好的，那我们看一下这个美国经济经过了一年的在废墟中终于的站出来了，然后现在恢复得非常好。我们先看那个失业率，三月份的失业率呢已经降到了6%，从去年最高峰的时候是14.7%，所以基本上就是说超过一半的失业的人现在又重新回到了工作岗位上，这是好消息。对，这个现在这好消息还不断的在延续。那我们看 GDP 呢，代表这个整个这国家经济增长这个活动一个很重要的指数呢，现在也是增长率差不多达到4.5%，那今年有可能达到5%甚至6%。那我们以前知道一年增长3%已经是很高的一个 level 了，对，所以这些好的消息呢，我觉得一定会不断的再继续进步而且最近一个振奋人心的消息就是十年公债收益率呢也是从上个月前差不多1.75%降到了现在1.6%以下，对，前一段时间1.55%左右，对，所以这个失业十年公债收益率这个降低呢，就促使这个利率呢也会下降，造成了这个房地产市场依然现在非常火热，全国都是供不应求，这种 multiple offer 到处随处可见，这是全国性的呀，全国性的，对，那还有股市呢，又是屡创新高，对，因为低利率。我们你看买房利率低，对，买房利率低的话，大家这个买房子这个 cost 就比较低，那这个政府又发了这么多钱，过去差不多3次将近5万亿美元这个救市资金进来以后呢，前段时间又造成了一种通货膨胀的压力。对了，通货膨胀您怎么解释呢？那你看通货膨胀，最近大家都知道油价也在涨，然后食品也在涨，4块钱以上，是的，但是这个呢实际上是短暂的，因为这个就现在这供应链呢造成了破坏，因为很多人不能回到工作岗位上，所以供求的这个很多人呢，那没有办法去行使正常的这个操作，这样的话供给的就变少了，那同时需求呢反而增加了，因为大家拿到的就是资金呢，他去投资，他去买各种衣食住行方面的这些产品，所以呢这样的话造成了这个供给不足，需求增加，这个一进一出造成了现在这个通货膨胀有所升高，但是我觉得过一段时间就会缓解，随着疫情的不断的这个就大家打疫苗接种疫苗，疫情慢慢的会降低，这样的话呢这个整体工作的人就回到岗位就多了，这样的话呢将来通货膨胀会有所缓解，这就是为什么最近十年公债又降低了，所以贷款利率又下降。哎呀 OK 真是奇妙，所以整个的经济体我们实在是不能够不去pay attention， 一定要密切的注意它，尤其在我们的观众朋友里面很大宗啊，都是有房贷的人，所以这个 refinance 啦，还有买屋啊，这个我们待会儿都要讲到这个 program 的问题。哎，这个利息好像有一个坏消息出来，但是又有两个好消息来能够把它 cover， 来 make up， 这怎么回事？没错，现在贷款利率呢，比最低的时候，去年12月的时候那fix loan 已经涨了一些了，比如说30年固定，从最低我们就说 refinance， 从2.5%涨到了现在差不多2.875%，15年固定呢，实际上还现在还是不高的，现在最低还可以做到2.25%。那最好的一个 program， 现在最近呢这个 ARM rate 有所下降，改善了很多，跟固定比，当年的时候 ARM rate 跟固定一样，甚至高，所以大家没有人做 ARM rate， 大家都是 shoot for the best rate， 全是固定的。那现在 ARM rate 呢，比如说我们看七年的 ARM， 甚至10年的 ARM 都降得到历史最低点。比如说我们大额贷款，现在比如说这个做10年 ARM 还可以做到2.625%，那7年呢差不多2.5%。对于小额贷款这个 conforming loan 的话，十年的 ARM 可以做到2.375%，那跟那个30年固定2.875%比呢，等于低了0.5%。所以我们最近呢做这个ARM 人非常多，原因就是说，如果十年的 ARM 可以低0.5%的话，你想想就是说未来十年
你对于你一个如果100万的贷款的话，那可以省了多少钱？就省了5万块。而且在未来10年内 ，anytime 您可以做 refinance。特别美国经济一般来说，一个周期是6到7年，10年之内呢，肯定会有经济这个 up and down。所以在市场低的时候呢，利率还会继续下降。所以您做 refinance 这个机会几乎是95%以上。所以这就是为什么现在做这个10年公债、10年 ARM 的人反而比这个，固定的多一点，就是因为这个利率差别特别大。嗯，原来如此。那我们现在来讲一讲 Jumbo， 因为 Jumbo 的 program 可能硅谷湾区的朋友要用到的最多。只要你买大概100多万的房子，通通的这个贷款利息，如果当配是20%，都是 Jumbo 的 rate。对，没错。特别给我们介绍一下。现在 Jumbo loan 啊，大家还是要注重这个，比如说 purchase loan 吧，我们先说。最近这个Jumbo loan的利率还是不错，跟最低的时候比呢，稍稍涨了0.125%。比如说我们30年固定，还可以做到3%。那这样的话呢，对于这个买房的朋友来说呢，特别注意的就要做一个 pre-approved letter。我们公司可以做到 TBD 的 loan。什么叫做 TBD？ TBD 就是它比任何一种还要有优势吗？它的优势就是在非常重要，就是因为大家都写的是 no contingency 的 offer，所以这个时候呢，您对你自己情况。如果你已经有一个房子，再买房子的话，不知道是不是一个 income 可以 cover 两个 loan。那我们事先呢，就通过 underwriter 审核您所有的资料，您的 income、asset， 所有的这些资料 ，credit score，make sure everything OK， 就是在你写 offer 之前，你的贷款基本全部已经通过了。拿到 offer 以后，直接做个 appraisal 就可以，贷款就 close。这样时间不仅短，就是竞争力强。对。而且就是你写 offer 的时候呢，基本上你觉着你是100%能够通过的，所以这是很大的。还有一个，我们做一个叫buy without sell， 就是您如果现在已经有个房子，如果再去买个房子的话，您不需要卖掉自己房子，可以呢用他的 asset 去做第二个房子的这个 down payment， 用第一个房子的 equity。对 ，OK，equity 做这个，还有一个就是您可以用你的收入，如果收入不够的话，我们可以把第一个房子这些 expense 都不算 ，consider 就是说他这个房子已经卖掉了，您的收入可以用来就去算这个买这个新房子这个贷款，所以这样的话，正常情况您做不到的贷款，在我们这儿都可以做到了。哇、wow, ，OK， 简直是就没有难题了，对你们来讲。是的 ，OK， 好的。那么要贷款，请致电张丽，荧光屏上有她的联络方式，她总是会替您找到一个最适合您的方案。因为他们的公司呢是贷款极多，可以说是湾区最多贷款 program 的一家公司了。张丽，非常感谢你，谢谢，谢谢你，我们下次再谈。好的，好的，观众朋友，谢谢您的收看，我们还有2段访谈，千万不要走开，马上回来。